欢迎回到前面百分百。说到风水轮流转哦，去年股市行情怎么买怎么赚，今年呢怎么买怎么套啊？六月之前这波的修正拉回，那当然也看到了，真的就在啊升息变化之后，的确呢全球商品也出现了大变化。所以下半年的投资趋势要做调整吗？我们先看到很让人觉得很惊讶的事情啊。你知道今年地表上最强的货币是什么货币吗？居然是俄罗斯的卢布啊！立刻请友中哥上来啊！友中哥也是我们的货币专家啊。是，今年可以升30%，对，不是乌俄大战吗？对，怎么可以让卢布呢？从原本重贬到现在强升啊？对，今天俄罗斯总统普丁说，他说他高调的宣称西方对俄罗斯制裁无效，你看我的货币这么强，真的吗？他是那个圆一个自己想要的梦了哈。为什么？其实这个是假强啊，不是真的强。怎么说假强？那货币呢升30%？对，因为大家都在评估啊，俄乌战争是由你那个发起的，那俄罗斯的经济的话恐怕会拖累20-30年啊。那怎么你货币还会变强？对啊，对，最主要因为大家都禁运嘛。那禁运来讲的话，代表怎样？你的卢布没办法。没办法在国际上交易嘛？哦，那大家全部都不愿意进口到你那俄罗斯去。是，那俄罗斯来讲的话，变成你没有外汇的支出啊。嗯，那你现在要求人家说，所有买石油的话都来付卢布，逼迫来讲的话，你现在为了要跟俄罗斯买油的人，你全部都要去赶快啊，是市场上换卢布。换卢布，买天然气也是。这个供给跟需求就严重的失衡啊。是，你有外汇的收入。它居然没有外汇的支出，那当然会造成你的货币一直在升值嘛。哦，所以这叫假强。对，所以它的货币升值是由全球各国想要去买俄罗斯石油的人把它推高的。哦，那根本俄罗斯的它的外汇没有支出啊，那这样它没办法进口。那这样对这货币强对俄罗斯来讲反而是伤害喽。现在来讲还好没有伤害，为什么？因为反正它也不能出口。哦，好，因为不能出口到那个。对他经济制裁的国家是，因此来讲的话，对他来讲的话，因为有求于他买石油跟能源的话，能源跟天然气的人来讲的话，他还是得必须要付卢布，卢布哦，所以这样来讲，对他来讲是有利，是，所以他用这一招主要是护住他的一个。他的货币不要崩塌、哦，崩塌的话，对他来讲是不利的，因为一旦崩塌的话，他的通膨就会扬升起来更大。反而看到很让大家这个跌破眼镜吧。本来他是大贬的，结果现在变成大升，是、哦、这半年之内的变化。但是呢，居然看到了日元，大家都很清楚，哈日族也很清楚，对，越买越贬，越跌越贬啊。对，现在看起来到24年低了，反而它是地表上最弱的货币啊。对对。但是呢，今天有外资的报告居然喊说要买要快啊，为什么？因为它预期第三季它就要扭转回升了。那真的有可能明年会升回到124吗？要买要快吗？那这恐怕会跌破外资的眼镜。是、哦、为什么？我现在泼他冷水啊！因为我评估日元来讲的话，还是得面临这三大困境无法解决，还是可以会贬下去啊，不会止贬，而且可能深不可测。这个不是危言耸听啊？为什么？那第一个困境就是它是全球最鸽派的。央行、啊、对不对？它还在宽松货币，是它维持大十年在零的水准上下一码，嗯，所以现在濒临到0.25，它是无限量供应的，一直在买它的公债，钱一直放出来，嗯，那这样一直放钱出来来讲的话，就跟之前的美国 QE 一样啊，美金也跌啊，嗯，所以它在 QE 的话，那怎么可能它的货币会强呢？第二大的话，它的贸易账赤字持续的一个扩大，到最新5月份来讲的话，它的贸易账赤字已经扩大到2.3兆日元，将近快180亿美金，这么大，哦，大概是二零一四年以来最大的一个贸易的一个逆差。为什么逆差那么大？因为日本是缺少原物料的国家，是。如果你日元贬值，是不是你要花更多的银弹买原物料，去买原物料进来，所以会使得它怎样贸易账的一个情况恶性循环，是。所以又会拖累。日元的一个走贬。第三困境，我形容说它是首相难为。为什么首相难为？岸田首相上来的话，还是遵循安倍的老路。是安倍的老路，就是安倍经济学的老路。安倍经济学的老路的里面最大精髓是让日元贬值，增加出口，创造经济。哦，难怪现在汽车股强，他们的汽车股出口的很好，晶片股受惠。对。他就是走这一条路。而且他面临到一个震惊的一个困难。为什么？岸田上来的话，他是完全靠美国队，所以他国防
靠美国，经济却是靠中国。是，他最大出口国是中国。他现在夹心饼干夹在中间，你哪一天看到习近平没有访日本？抱歉，你那个日本跟中国的贸易是不可能改善的，那你的贸易赤字会更加的恶化啊。那再来政治上的话，这次的一个地缘政治，其实最紧张是日本，是比台湾还更紧张。日本面临三大恶邻，北边有俄罗斯，因为他第一个加入美国对制裁，北韩，北韩现在还加一个中国。中国说台湾有事的话，日本先有事，为什么要源头打击日本？是 Okinawa， 所以显然来讲的话，他现在也面临到一个震惊的一个困难，走向难为。所以我说哈，投资面千万不要去碰日元，日元深不可测。千万不要碰，好多人手上有日元，还在想说我的日元那么多，也存银行没有利息怎么办？对，就是因为日元也没有利息啊，你也赚不到利息，所以你千万不要去摸底。再来的话，我们说如果美金跌的话，我要买一个保护伞啊，那你要保护伞买非美元货币啊，那我第一优先也不应该选日元啊，所以还是因为日元体质这三个困境没办法解决嘛。我可以选什么？我可以选澳币跟纽币嘛，是它是商品货币，原物料还会上涨，有利息，所以显然来讲，对，还有利息嘛。哦，那如果你是有实质要换汇的话，我倒是觉得说有实质换汇的民众倒是可以选这个时间点，可以逢低承接。投资面的话，我们不要逢低承接，越接越跌。是啊。那如果是实质汇兑的话，反正你下个月、下下个月要去用的，对，就要用了嘛。所以你现在你要考虑到什么时间点我去买日元比较有利。我可以两个策略，第一个折价。现在日元对台币更贬哦，贬到25年新低，比日元还比美金还更贬更多。那代表对台币是超贬的，是，所以目前0.22的话是一个支撑关卡，这个价位可以留意，有跌破就可以买，就可以买一些的。再来的话，这择时，择时的话挑月底，每到月底，因为我们是贸易顺差国家，所以我们到月底的时候，台币比较会升值，会强一点点。啊，日本是贸易逆差国家，它月底它会比较贬值一点，所以到月底的时候就是好的一个换汇时间点。好，0.22还有包括月底换汇，对，没错，是好的时间点，还有包括价格点啊。是，好，那刚刚这样讲的话，投资没有清楚，但对哈日族来讲有帮助。对，另外呢，这件事情大家也在想。拜登打油，最近就是通膨的问题呢，持续要压通膨，是直接首先就压油价，真的压下来了。对，七月中又传出他还要去访问沙特阿拉伯哦。那现在呢，欧佩克加相关的这个联盟就要赢贵客，我就说好吧，那我就增产了，给他点面子，油价可能又在更跌，稍微低一点。现在看起来，美国还要用一招啊，打算要放宽夏季汽油的混合比例限制，是想掺杂更便宜的原料进去，对，让价格可以便宜一些。不过呢，可能就要损害环保的问题啊。是是。好，现在看起来美国不管环保了，我现在就是要把通膨压下来，要把油价给压下来了。但是问题在于，我们看到这样的情况，股神巴菲特居然逆势的在买这些石油公司。我们也晓得标普500能源股这两周因为拜登的关系跌了这个相当惨的。但是巴菲特这种动作，让我们想着。我到底是对于能源概念的题材商品，我该抱在手上呢，还是说拜登要这样打，我应该赶快逃呢？对，所以我带一个图表给大家看哦，就可以秀出这样一个端倪跟一个先机哈。你看啊，我在抓哈将近30年来的一个水位，黑色的话代表的话是费德的一个基准利率的一个走势图，那绿色的话是 GDP 美国 GDP YOY 的一个走势图，那粉红色的话是大宗物资的一个走线图哈，那个橘色的话是西德州原油的走势图，你有没有发现到1994年格林斯潘升息的时候，他升息的时候，大宗物资跟油价还是在上涨啊？是，也就是说景气好的时候他才敢升息嘛。那不过他真的升息的时候，一定会对呀景气有点灼伤，会下滑。可是他也没有跌到零以下哦。还是维持正增长，只是稍微比较歇缓，所以我们称之为软着陆。软着陆，虽然有升息，但对景气的一个造成的影响是歇缓的，并没有衰退，这是好的好事。所以我们现在都是要担心呢，会不会是硬着陆？硬着陆就代表怎样？景气被你搞衰退了。那你来想嘛，我们现在来帮那个央行的这些学者哈，洗白洗去他的一个冤情。是哦，你不要怪罪他，因为他们很多都是博士级以上的一个专业人士的，他有可能拿石头砸自己的脚嘛。特别他有那么，如果他升息的话，会造成全球的经济衰退的话，那不就是连专家都看错，那还得了？那还要我们要寄望他吗？罪魁祸首。所以真的哈，你看40年来。有资料以来，40年来，没有从来没有看过有硬着陆。但是大家怕，每一次升息哦，它都没有跌，
都没有造成景气衰退。大家怕今年会啊？对啊，对，的确，的确，今年真的不一样。今年真的不一样，因为每一次哈，1994年来几次的一个升息哈，都是在景气好的一个阶段，所以伴随的为什么你看为什么巴菲特他愿意买？因为你看他升息的时候，都造成原物料还是持续的上涨啊，是持续的上涨啊。你觉得这次巴菲特会买错吗？你的意思是这样一半一半，机会可能一半一半。为什么？因为有一半的机会有可能在反映上。这次的话，因为这次的原物料上涨是前所未见，没有看到的。第一个发生疫情的影响断链，第二个俄乌战争，第三中国居然风控，那个三大因素集结造成的原物料飙涨，回不头来。所以我们现在要留意，为什么说一半一半的机会，有可能巴菲特会买对的，也就是说原物料上涨还在持续上涨，还有可能会上涨。对，因为升息还没到末梢嘛，所以它还有一段。但是这次有一半的风险，对，因为这次的环境跟以前不一样。对，因为这次真的不一样。这次的不一样的话，我们要说如果这次真的不小心搞到说景气全面的衰退的话，你千万不要怪央行，绝对不是因为它升息影响的。我们要怪哪？怪它石油危机。怪油的问题。油的问题，石油危机。为什么？1990年波斯湾战争，石油危机就造成这样影响。1991年景气 crash 下来，但不是升息哦，它升息是1987年跟88年。是，所以这次有可能是油造成的问题。没错。好，那我们看到，既然如此，下半年的操作应变要随机应变喽。今非昔比、啊，没错，怎么做？对，我们说哦，投资人也开始要换一下脑袋，稍微要不要像以前的一个，刚才启芬姐也讲得很好啊，不要像以前的一个模式，好像都很对，就一直在蒙着头做，用以前的模式做，该不好的基金就要换掉啊，好、哦，那、啊、我们脑袋不太好的话也要换掉，为什么？因为现在趋势已经不一样了啊，现在趋势哦，发现四大问题不一样，第一个的话，我们14年来都没有看过通膨，对，目前出现了高通膨。紧缩的话也很少看到，28年来有首次费德升3码的。去全球化是美中贸易战的影响，分成两队了。是。再来的话，地缘政治的风险偏高了。现在不是只有乌克兰，东边这边战事也在萌花哦，所以整个投资人脑袋要换了。以前发现出现一两个就差不多，就已经很严重。这次4个一起来。对，以前的话，我们随便买随便赚，社会标都会赚，对不对？现在不行了，现在要降低风险，我们要降低损失的几率跟幅度。是，怎么做？所以有3个脑袋你要换。第一个脑袋要换，第二个换怎样？你不要再独爱什么成长型的。之前成长就超涨，那如果下跌超跌。超跌。所以千万不要独爱这个成长型哦，虽然我们说跌时重质，但下来的时候你要去注意，有些价值型的话，是这次的一个注目的焦点。价值型会比成长型好，就代表说景气不好的时候要重视价值型。你看，所以成长型像股效的科技股等等就会先修正，就会更大了。所以价值型的话浮出了，再的话长短期的一个投资锁定的话，要不同的标的，也就是以长资短。为什么我们长线的话都是挑那种体质很好的，未来有题材的啊，比如说 ESG 那个题材的啊，智能啊、生技的啊、环保啊这些，这个可以做长线的。那不过短线的话，你要跟着趋势走。那短线趋势走，谁比较有行情？原物料。所以你要回归到价值型去跑原物料的一个。跑原物料价值型。对对对。获利时间拉长。获利时间要拉长了哈，以前的话我们短期随便看一下，一个月就可以赚一成两成。这个时代已经过了，不可能发生了，因为已经步入空头了。所以空头的时候，人家怎么操作？你要做越短越好啊。所以获利时间你不要设想的说短期就可以爆发率，不要。是。以前赚一成两成，现在你要设定目标，赚3%5%，你就要赶快跑人了。就要赶快跑。对对，所以你看，以少积多啊，小赚小赚短赚啊，时间拉长，获利成那个幅度才会加大。那这样讲哦，现在要换投资脑袋哦，这的确不太容易。不过待会回来，我们在现场告诉大家哦，怎么换，还有包括商品的配置方法也要跟着改变。待会回来告诉大家，下半年的商品配置有跟现在不一样的操作法喽。马上回来告诉你。